第十二题，有一个15公斤重的冰桶，小明只用5公斤重的力往上抬，冰桶仍静止不动。由此可知，冰桶重15公斤重，就表示地球会拉冰桶15公斤重。然后呢，小明用5公斤重的力量往上抬，这两个力的合力是10公斤重，表示我们的冰桶会压地面10公斤重。于是地面就会给冰桶一个反作用力呢，10公斤重。那么这两个力量加起来，就会跟我们的重量平衡，而使得冰桶保持不变。所以我们的所受合力是零，所以选项 C 跟 D 都是错的。而地面给冰桶的反作用力是10公斤重，选项 A 是对的。所以第22题问我们说，冰桶仍静止不动，由此可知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A。地面给冰桶的反作用力为10公斤重。